大家好，欢迎收看《震惊最前线》，无马看中国，我是主持人张宏林。再次感谢大家收看我们的节目哦。那有人说，因为今年包含北京冬奥的举办，或者包含现在各国突然觉醒认为中共不是一个良善的政府，他会现在赶快变成哀兵姿态毕竟大家讲伸手不打笑脸所以中共到底真的有对台的部分是会持续的高压，或者开始变成稍微的和缓有没有这样的可能跟迹象呢？我想我们今天就好好来探讨一下。那我们很开心邀请到透视中国的高级研究员，我们台大政治系的荣誉教授闵居正老师这次来到节目。闵老师你好。主持人洪林老师好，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谢谢闵老师其实我们刚刚提到，在2021年哇，这中共出动了大概1000架次的这些飞机来干扰台湾就我想台湾的民众到非常的恐慌，到最后有点无感，但无感当然我们还是有点害怕，因为毕竟这种像狼来了，万一真的针对你的这些国家设施做一些攻击或者做一些干扰，我们还是对我们来讲还是难以承受但只是有一派的声音说，现在好像观察到中共好像变和缓但似乎开始想要展现这个不同的一面那老师您的观察真的有这样的一些状况发生吗？你说到这件事情，倒真的还有一些迹象因为最近我跟一些朋友谈了一下，我们是有这种感觉，当然我们也有一些我们的判断。我先说我们的感觉从哪里来。简单说呢，就最近差不多从就去年12月下旬开始呢，我们连续看到几篇文章，这些文章呢都相互呼应，然后呢后面的文章还不断引用前面文章，所以表示说应该是有设计过的。那这些文章呢，它散发出来的味道呢，跟前一阵的不太相同。我们可以简单说一下，第一篇文章就是他们那个全国台湾研究会的会长嘛发一篇文章，标题呢听起来有点学术，叫《台湾问题与研究台湾问题的立场》，但其实不是那么学术，它比较像是一篇统战喊话的文章。这是第一个。第二是官方的新华社在12月22号那天呢发一篇文章，叫做《促成国家完全统一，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副标题是权威专家谈新时代党解决台湾问题的总体方略，也就是提出个总体方略出来。实际上这个总体方略还不是很明显，我们等一下会讲到。这第二篇文章。第三篇文章呢是台湾的一个这个比较亲中共的媒体呢发一篇社论，标题叫做《大陆对蔡政府发出讯号》，就引用了这些文章，就表示说这些文章呢不是空穴来风，所以我刚刚讲说互相引用呢。第一篇当然就是开路的，那后面2篇呢就引用前面的文章呢，然后他们说，所以这3篇东西呢，应该构成了他们最新的一个对台湾的姿态吧，可以这么说。那这蛮重要，我想大家一定很想知道这3篇的内容是什么。我相信每次闵老师讲完之后，最大的这个 Google 热点一定就是这几篇文章的这些内容。不过我们今天当然邀请到老师，就是老师跟我们提到这3篇有共同的一些重点的一些内容吗？这3篇到底谈什么？我先说第一篇文章这个全国台湾研究会会长的文章，他讲了几个重点，有几个重点我别的地方说过，我们快重复一下。第一呢，他说，国民党里面有顽固派，那么当年是以老蒋总统为代表，他做了2件事情：第一，破坏国共和谈；第二呢，挑起国共内战，这我已经强烈反驳过了。第二，他说这些国民党顽固派呢，到了台湾，退到台湾之后呢，采取了亲美的路线，然后勾结美国。然后美国那时候又派出第7舰队呢进驻台海，所以使得台湾问题拖延久延不决。我也指出来，我说那你为什么不讲你们挑起韩战，所以把美国人找来了？你为什么不说这件事情？什么事情推人家头上去？这第2点。第3点又说老蒋总统在台湾呢搞假民主，台湾地方选举什么都假的，都在做票。我说第一是那时候有做票，那时候本来就说不是民主，是有做票。但是即便在做票情况下，依然有许多真正的非国民党人当选，不但当选地方的议员民意代表，还当选了地方的县市长，而且他有实权的。譬如说台北市长高玉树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然后他说国民党在碰到不喜欢人选的时候就做票把它做掉，是有这种情况。那我就说，那你为什么不讲1987年之后台湾解除戒严开放党禁，完了真的民主呢？你为什么不讲这件事情？更何况台湾经过这个多次轮替，反对党
跟执政党交互轮替过，大家都执政了，都有机会执政。你说国民党做票，共产党根本不用做票，共产党直接把人做掉就好了。你为什么不做这件事情？这第3点。第4点说呢，国民党的顽固派跟民进党的反动派是一样的，为什么呢？民进党的反动派是坚持支持台独的人，叫民进党反动派；坚决反共的国民党叫做这个国民党顽固派，所以叫反共蓝或者说台独绿。它这里反共蓝跟台独绿呢有同质化的倾向，这个是反动的。同时呢，他暗批谁呢？暗批我们前总统马英九。他说，2006年的国民党领导人他没有讲名字就说怎么样，他这意思这个话呢跟民进党话是一样的，所以这批人跟民进党是一样。大家都知道，马英九呢是统派，但马英九是民主统一派，就中国大陆不民主化，两岸不用谈统一，他话讲得很清楚。所以连这种人都被中共看成是跟这个民进党的这个反动派是一样的话，所以请大家听清楚。在台湾，在中共眼里面，台湾人没有不是台独的，你只是显性跟隐性而已。看看台湾人还有什么幻想没有这第4点。第5点呢，说国民党里面民进党里面有人反对一国两制，国民党也有人反对一国两制，他非常惊讶。你为什么不想想看一国两制为什么让大家害怕？你看看香港，这不是很清楚了吗？第6，他要拿这件事情去批评这个经国先生。他说这个小蒋呢看出一国两制核心的是和平共存，然后就故意把它讲成是骗局。看看香港就知道小蒋总统多么有远见，他就讲的是骗局，现在是骗局嘛？这是我的第6个批评。第7点呢，他说，所以这两者呢，国民党的反动派也好，或民进党的这个对不起，民进党的反动派跟国民党的顽固派呢，都是阻碍这个解决台湾问题的这个最根本的力量。你为什么不说中国共产党？中国共产党是知道中国分裂的最根本的原因，你才是问题。所以每一次中共的避重就轻。所以对这篇文章呢，我有3个基本观察。他把反共蓝跟台独绿呢画上等号，也就是说，台湾基本上没有人呢不是这个在他心目当中呢不是台独，那不管显性还是隐性。所以有些人，台湾人现在沾沾自喜说我们跟他不一样，没有不一样，在人看起来都是一样的这是第1点。第2点呢，他当然照样还是鼓吹一国两制，但是我觉得重点呢还不在这里，重点还有2个切割。第一呢，切割民进党就是让民进党呢去这个把一般的民进党呢就绿而不独的这批人跟绿而十分独人把它切开来了，这第一个。第2呢，隐性的对蔡总统喊话你只要不走这个台独绿呢，我们当然还可以谈的空间。这是第1篇文章。所以这篇文章呢，等于说是一个进军的号角吧，就已经吹起来了。这个当然我们常常这个尔虞我诈的部分就像中共会说，你们不要试图把中共跟中国做区分。当然，大家就好奇第2篇，也就是12月22号新华社这一篇所谓的促成国家完全统一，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威权专家谈新时代党，然后解决台湾问题的总体方略。哇，真的是听起来热血沸腾老师，这一篇到底谈什么呢？对你热血沸腾这4个字可圈可点那个我们过去不是讲过吗？我说，如果你从来没有看过中共的文宣，你在前面看的真的会热血沸腾，因为他真的用很多很漂亮的文字堆砌起来，然后他们喊话、呼吁、鼓动什么等等，因为他们非常讲究文宣。他们一天到晚讲说唯物论，我他们才是最唯心的。为什么？他相信人的意志可以被改变。那这就是唯心嘛。唯物论的话，你讲到彻底的话，就没有这一块了，对不对？好，所以你刚刚讲说什么促进国家统一，什么热血沸腾，一点都不错。这篇文章在讲什么？第一，我们过去讲过一件事情，不是说两岸关系的主导权跟主动权吗？习近平讲到说要抓住的东西，这篇文章呢，借着访问了几个，第一先讲了前面那篇文章，第2呢又说访问了4个大陆相关的专家，从北到南，然后就提了说这4位专家呢分别怎么看这问题，大概呢就把这4个话整理起来，有几个重点。第一就我刚讲了，抓住两岸关系的主动权跟主导权。他为什么讲这个话呢？那
两岸关系大小差距很大啊，对不对？然后两岸关系主导权这几十年来，我们也看得很清楚，中共基本上主动啊，我们比较被动啊，这我们都承认啊。那为什么经过这么多年，他要说抓住两岸关系主导权跟主动权呢？简单说，针对美国来的。因为现在看起来说，美国对两岸问题这个介入这么深，然后这个捍卫台湾的民主自由这么用力，所以中共觉得说，好像主动权跟主导权慢慢失去了。所以讲出抓住两岸关系主动权、主导权，这第一点。第二点呢，有人就讲说习近平提出了国家统一理论。坦白说，我仔细看一下，习近平最近没有提出所谓的国家统一理论。那为什么有人这样讲呢？拍马屁。习近平的确是讲了在新时代环境下怎么样，然后国际局势怎么变化，所以针对这个形势因应这种情况，那我们要怎么样面对我们现在的这个问题啊？对内要怎么办？然后对国际要怎么办？对美国怎么办？什么等等，经济怎么办等等。好，然后在他们这种大讲话呢，到最后几段呢，有两个问题呢一定要谈。第一个问题就是台港澳的问题要谈。通常就是香港跟香港跟澳门谈在前面，这两个已经收回来了，所以我们对香港怎么办，对澳门什么政策什么好讲完了，然后我们对台湾要怎么办？通常的意思都是把他们认为的他们自己在香港跟澳门的成功经验照搬到台湾上来，这就是所谓的这个国家统一。那习近平有没有讲什么新的东西呢？严格说没有讲什么新的东西。但是因为他不断有表述什么的，所以有人拍马屁就说习近平提出了一个国家统一理论，其实没有了，但是你硬要掰嘛，是有那么几个意思，我们这边来讲，这是第二点。第三点倒有点新意思。那有一位学者说呢，我们现在讲统一呢，不只是讲这个形式上的统一，我们要讲心灵契合。这话讲得很好，很有道理，我也是这样讲。问题是怎么个契合法？如何契合？怎么样才是真正的契合？那你觉得现在香港人被大陆2次回归之后，香港人跟大陆心灵真正契合了吗？还是说更加的离心离德？我很赞成心灵契合，我觉得非常有道理啊。问题是香港的案例摆在面前，告诉我们说这个不是心灵契合。这些人呢，第一不断的跟你对抗，第二跑到外面去呢，不断的这个发生什么的，第三在香港机场离开的时候，家人拥抱了，哭的这生离死别一样，这怎么叫心灵契合？如果心灵契合，应该欢天喜地说妈，我今天去英国下，然后很快我就回到祖国来了，应该是这么讲话啊，是吧？那现在看起来不是，所以这话很有道理。那问题是你怎么契合法？好，这第三点。第四点呢，他说两岸关系呢由和平发展迈向和平统一，这也没什么了不起了。和平发展他讲了多年了，然后现在慢慢走向和平统一，只把这两个话串在一起，所以没什么了不起。这句话如果你要深究的话，它真正意思就是说，其实我并不想打仗，真正意义在这里。这个我也同意，我也赞成。台湾没有人喜欢打仗。我一天到晚在提醒大家说要注意中共阴谋，我不说叫大家去穷兵黩武，我只是告诉大家说望战必为，这是这个道理。因为人家在用战争威胁我们不能不知道这个事情。所以由和平发展迈向和平原因，他一觉得他不想打仗，不想打仗原因就是我过去讲过2个原因。第一个呢是侵略者最爱好和平，侵略者如果能不用战争的方式，不用诉诸武力的方式，就把你吓到就回来就归我的话，我最高兴，对不对？这个代价最低，然后成本最低，然后收获最大。第二句他自己晓得，现在呢，美国、日本跟全世界眼睛都盯着台湾海峡。现在全世界，你过去讲过多次嘛，很多份国际报纸都说台湾是现在全世界最危险的地方。坦白说，可能你说的对啊，台湾人现在可能真的是麻木了真的不觉得我们是最危险的地方。我们觉得是有风险，是有危险，但真的不觉得最危险。你要相比起来，我们可能觉得说乌克兰更加危险，我们还不这样觉得。说起乌克兰，我还想起一件事情，我们那不是讲过说，俄国跟乌克兰，然后中共跟台湾对美国形成犄角之势的压迫吗？好，那我们是从这边讲说我们要注意什么的。最近我听到波罗的海3国的人讲说，有这个议员跟这个学者出来讲说，
这两边形成犄角之势，所以当中共对这个台湾这个威逼的时候，我们要注意俄国对我们怎么样。这话跟我们完全要跟说法完全跟照镜子一样。那也就是说，大家都看见这个态势的确如此，所以这个大陆说啊，两岸关系希望由和平发展迈向和平统一。我们现在真正担心就是，如果说美国计算错误的话，会给中共错误的讯号，让他觉得说可以对台动手，可以干什么。所以这点我们要特别呼吁啊，这第4点。第5点呢，他就提出了一国两制，然后隐隐约约说啊，在台湾的做法会不一样。我们简单说就是一国两制台湾版这件事情，我们就得好好谈一下。我记得我们过去谈过说，台湾也有人呢喜欢谈什么一国两制台湾版。然后在那边沾沾自喜啊，在那边这个基本上有点像梦呓似的说，我们跟香港不一样，所以我们的版本会不一样，因为我们有主权有军队，不会是这样的啦。你醒醒吧！中共在没有力量的时候一定会这样讲话。中共在有力量是什么？你有主权，你有军队，我把你碾压过去，我看你还有没有主权，还有没有军队，是不是这样子？所以台湾之前还在做梦，以为说会有不一样的待遇。第一，不会有不一样的待遇。香港现在活生生的演给我们看一国两制是什么样子。在上次投票的时候，香港人呢就讲了说这次完蛋了。然后台湾我们要投票的时候，香港人隔海呼吁说，台湾人千万不可以相信一国两制，叫我们审慎投票。我没有说要投谁，我只是说香港人感同身受，告诉我们说，台湾人要珍惜你们的民主跟自由。好，那现在中共又说一国两制要推台湾版，台湾还有人兴高采烈说啊，我们来欢迎这一国两制台湾版。你真的是把这个吊绳呢往自己脖子上套，还套得不够快。中共想说，这国民党还真好骗。我从1921年骗你骗到现在，今年是2021年，整整100年。我讲上你竟然还相信，这笨的是可以的了。好，这第5点。第6点就刚刚前面讲过了，不过他讲的比较明确啊，交流发展、融合发展，迈向统一，就刚刚那个意思。所以这6点呢是第2篇文章的重点，就4位专家重点。那从这几个重点呢，除了刚刚那些观察之外呢，应该这样说，严格的讲了，其实习近平并没有提出什么新的国家统一理论，但就把什么心灵契合啦，然后什么融合发展啦、和平发展这些搬出来，然后这人就硬是造出一个说所谓新的理论。那我们只是想一个问题说，一个真正的民主政治，台湾即便民主政治，我们说有很多缺点哈，我们自己也说很多缺点，但我们常讲，我们说民主政治呢有自我疗愈的能力，只要不要外界干扰的话，我们基本上可以自我疗愈。但是一党专政是没有自我疗愈的，一党专政就是强大的时候貌似强大，一旦崩溃的时候，那速度快到你难以想象，搞到你目瞪口呆还不晓得说它已经瓦解了。所以台湾还有人在想这个事情呢，不要糊涂了，睁大眼睛仔细看一看，想清楚人家对你干什么。是，这蛮重要。当然到第3篇，就12月25号台湾内部的报社所登出的文章，当然也针对上述2篇的文章做了一些评析的部分，大家就很好奇这里面为什么会显现出中共的迹象或中国迹象有一些不同呢？老师怎么看这第3篇？这篇文章呢是台湾一份亲共的报纸呢，然后去发出了一个社论，然后他的意思就是呼应了2篇东西，而且明白刚才讲，你不是读了第2篇文章的标题吗？他明白讲说，你看他标题讲说是权威专家，可见其分量。所以明白告诉你说这个东西是有深意的，就这样发，然后那个人那样发文章了，这样发是有深意的，然后怕你们看不懂，所以我在台湾再解读一遍给你们听。他这个意思。好，有几个重点。第1点，对国民党立场不变这点我等一下再解释。好，这第1个。第2呢，这个他说民进党呢有不同的这个派别跟不同的什么，所以他很清楚讲说有台湾绿对不起，台独绿跟绿而不台独有2种人。所以他觉得他讲了，他点名了，他说你看这些文章很明白讲了，然后坚持台独的这些民进党呢叫做什么什么，所以是民进党反动派。好了，所以切割了再来，他说呢北京方面呢面对这段时间
国际上也好，国内也好，或两岸之间也好等等，有关两岸问题的复杂声浪，他头脑是很清楚的。他把这3点点出来，我倒觉得蛮重要的。他第一呢，他台独方面做了很多动作，但是北京方面没有被这个而激怒，就是不被台独激怒，这第一个庆幸。第二，他没有讲细节，但他说美国最近这1-2年来有很多支持台湾的动作，但是呢，北京没有被这个动作所干扰，这个也不错啊。第三，大陆国内呢有很多民粹的声浪，要武统啦，要攻台啦，要统合啦，要什么等等。他说我们没有被武统民粹呢所迷惑，所以第一不被台独激怒，第二不被美国所干扰，第三呢不被武统民粹所迷惑。如果中共真是这样的话，那倒还不错。那比方说，他至少看清楚形势。那问题是，我不确定说他最后是不是真的能够做到这一步。有的时候前面说不被干扰、不迷惑，但是走着走着就路就歪掉了，所以我不晓得。但他有几个重点，他自己讲，他说，第一呢，他说前面几篇文章讲的是促统，而不是说立刻要统一。所以比方说统一呢没有时间表，那只是促统而已。第二，他又特别讲了我刚刚讲的心灵契合论，帮他鼓吹了一下，但没有提什么新的东西，但点出来至少说明说这是一个新的思维，这是一个思路。至于怎么契合法呢，看他怎么说。第三点，他点出来说，这个文章里面有趣的是，跟台湾问题呢利益有关各方，他特别点出来了，他说2方面，第一呢，不排除外国。美国跟日本呢是有利益各方。第二呢，蔡政府也是有利益各方，这点呢很明确了。所以就深恐台湾人看不懂这2篇文章，他就帮我们点出来了。什么叫不排除外国呢？就是美国跟日本呢跟台湾关系很密切，然后最近有多次表示态度等等。所以比方说，如果将来要处理台湾问题的话，至少中共现在告诉你说，我尽量不伤害到你们利益。我不排除你们，我愿意跟你们交流，跟你们谈的问题，事实上也并不奇怪。你可想而知，上次不是拜登不是跟那个习近平通过话吗？对不对？讲几次，然后后来明白讲说台湾问题是讨论这个重点之一，所以拜登会谈，习近平更会谈，所以他不排除美国方面呢，去看所谓不排除什么意思，他只是不排除对话。但是排除你对台湾的介入了，我猜这意思。所以对日本方面也是这样子。那日本方面最近还传出消息说，是美国不是有台湾关系法吗？所以日本想说，是不是日本来定个台湾关系法？其实有没有都没有关系，有当然最好，没有关系。只要日本人能够抓准方向，晓得说你国家利益之所在，晓得台湾对你重要性，你丝毫不放松，跟美国紧密配合呢，那也就够了。那你若能够立一个台湾关系法，那当然也好。好，这是日本的部分。但我觉得更重要就是这篇文章点出来说，不绕开蔡政府。那所谓不绕开蔡政府呢，他已经明白讲了，他说如果你站稳中华民国宪法跟增修条文，然后什么等等呢，然后呢，这个两岸关系呢还大有可为。如果这段话是北京受益的话，那就真叫可圈可点了，他真的是在喊话了。因为前2篇呢是隐约的讲到这个意思，这篇是把这话呢已经推到门口了。讲白了就是说，如果你蔡政府跟台独率切割的话，两岸之间呢还有谈的空间。两岸现在不是断了6年了吗？那现在说还有谈的空间，那比方说是有点机会。所以我们看他们这个话呢，到底什么意思？这个难怪老师会说过，最近好像看来中共对台的部分有些转变。当然这转变，我们总是还是会比较谨慎跟小心当然特别透过稍微亲共的媒体这边所写的这些相对一些内容，那跟过往这种战狼式的这种喊话口号那个狼性还真有点不同。但毕竟还是台湾的媒体写的那我不知道这个老师，我们从这篇文章这个社论可以有什么样的一些可以我们再进一步的来做一些延伸的解读吗？你刚刚有一句话给了我一个灵感，你不是说冬奥吗？对不对？冬奥就是下个月了吧？这2月份嘛，冬奥好。那如果说2月份冬奥的话，那现在国际上不是讲说外交封杀吗？什么等等吗？所以现在
至少北京会觉得很难受嘛，那这么多人都不来捧场，所以他想缓解国际上对他封杀跟压力。那从这边回头看，就是说过去1-2年呢，我们节目上谈了很多嘛。北京在外交上的四处出击，不管是南海问题、香港问题、台湾问题或者其他问题呢，他四处出击，所以得罪了国际，就像战狼外交嘛，得罪了国际，外部压力非常大，他现在外交上几乎陷入空前孤立的状态，所以我认为他想缓解这一块。那你说缓解就直接对外国去缓解就好了，那为什么这样呢？因为在国际上看起来就是说，我们之所以这样对你，因为你要破坏国际秩序，破坏世界秩序。香港已经破坏成这样子，要你回头看起来不太容易。但如果在台湾问题你停下来的话，我们说不定还会重新评估的态势。所以中共计算这东西非常精到。我猜中共的计策是，国际上压力呢，你要我直接缓解不来，但有个办法。我如果对台湾放缓一点点，国际看见了，国际可能会有不同的解读。我认为这是他的策略之一。所以他的国际上解决不了呢，转而来对应付台湾，然后这个是个多重考量的。好，那从这边出发啊，所以第一，对台湾呢要暂时释放，或者是至少短暂的释放一些比较和缓的讯号，看台湾方面会比较正面的回应。因为不是刚刚你前面讲了，去年1年搞了上千架飞机过来，你还忘了数他们的军舰呢？还有军舰，你还有军舰呢，你把军舰数那更不得了。而且还不是只跑台湾海峡，台湾东岸也都跑了，所以你两边算起来，台湾承受压力很大的。那么台湾我们在节目上谈了很多次，被大陆文攻武吓这么多次呢，那现在固然是有点麻痹，但是我们毕竟还是有点警惕心的，我们还是在提醒我们说，中共一天到晚想并吞我们。所以他现在大概想缓解这一块啊，当然这个东西我们说完之后，看看他今年怎么表现，看看今年的军机军舰扰台湾呢有没有减少。你刚刚那句话倒给了我很重要的灵感啊，如果没有意外的话，冬奥之前会减少对不对？可以来观察，来观察，然后如果没有意外的话，冬奥之后应该会增加或恢复，大概这样啊，这个时间点。好，这是对台湾。那对台湾，这对台湾整体，然后对台湾内部呢，我们刚刚讲了，切割民进党，切割台独绿跟绿而不独的这批人，切割民进党。第三呢，对蔡英文喊话，你如果明确切割台独绿的话，那我们双方有谈的机会，甚至有某种程度和缓的机会，这些我觉得都蛮重要的。但更重要一点呢，我想提出来，因为这个文章里面呢，琢磨不多，但是我觉得我倒读出另外一点味道来。你觉得你听了半天，你觉得他们对国民党什么态度？放弃了，我已经不跟你谈了。对，我觉得你扶不起的阿斗，不只是扶不起阿斗，要不然就反过来说，你已经被我收编了。也是一个部分，已经自己人了，所以你不是重点了，对不对？所以你现在看懂没有？如果这个解读是对的话，那么国民党亲共结果是什么？里外不是人。台湾内部拿不到选票。万民唾弃，在外面中国人觉得说你已经被摸头了，国际上对你放弃，那你还有什么希望？所以讲了半天呢，我觉得重点是什么呢？中共这次呢，这段时间呢，它是释放出一些略微温和的讯号，借着对台湾缓和的姿态，向国际发讯号，不完全针对台湾。意思就是说我翻成白话就是，那我现在对台湾好了，你们要对我好一点。翻成白话就这意思。当然另外一点就是麻痹我们台湾人，希望我们台湾人不要反共，然后不要亲美。我再说一次，中共的策略是多变的，但是核心是不会改变的。也就是说，现在变来变去呢，他是要并吞台湾，只是用什么手法并吞而已。这些都是统战手法，台湾人跟全球华人都要想清楚，尤其台湾内部的朋友们，不管蓝绿白都要想清楚。我觉得非常的重要。其实明老师已经讲到重点了，他手段再怎么改变，他内心在想的事情跟他最终的目的不会改变。在想另外一个可能也是全球现在整个对于中共正在觉醒的时候，其实大家马上就要来强化这个信念，觉得说不要再被骗了。毕竟在这时候中共放缓放软，就看会不会有一些糊涂的人可能认为说，又是你。像每次你看中共扰台的时候，我们内部的人就是先骂一下，就说
就是你干嘛干嘛，这什么鬼话，这不可思议啊！希望在2022年开始哦，我觉得大家真的必须为这件事情更清楚。就我们节目在其他集也谈到，包含这个渗透的间谍的问题，我觉得这些都是让你松动，让你心房打开，会产生可能的结果。所以我觉得台湾人还是必须要清醒一点，来认清中共现在在收手到背后的部分。特别刚刚明老师也提到，会不会只是北京冬奥之前玩一下啦？其实我想我们还是要长时间来做一些观察，才会较为精准。不过这个趋向显然也值得我们来关注。那今天就很感谢明居正老师哦，也感谢大家的收看。欢迎大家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可以好好的帮我们支持。另外明老师对于中国近代史的部分，我们引起非常多的好评哦。我们特别把这一个系列哦，我们集结成一个单元。如果你有兴趣的话，这些单元可以让你非常过瘾的去做一些了解哦。我其实今天在录影前，我也跟老师在提到，包含蒋中正的定位，我相信在台湾都有一些不同的讨论。老实讲，我自己活到这个年纪，真的会觉得一个好人跟一个坏人很难界定，人不会完美，所有的东西功过当然有可能相抵，但功过也可以清楚的罗列了。至少我们的节目秉持的一个立场是把这些事件至少真实的还原，我们不去做一些篡改。也许大家解读会有一些不同，但至少这过程当中提供的资料都是一个很真实，这是我们所期待。所以如果你喜欢明老师在中国近代史相关的部分哦，都欢迎您可以去点击看我们这些专门所设定的单元。当然也谢谢老师哦带来这么精彩内容。我们很多的观众甚至都偷偷回去跟自己的长辈做一下确认哦，其实他们会发现说真的是如此，就知道中共掩盖了多少那个事实哦。那这也是我们节目最重要的功能，我们会持续的努力哦，希望在新的一年我们有更好的这些题材可以贡献给大家。当然也希望大家可以持续的支持我们。再次谢谢明老师，也感谢大家的收看。各位震惊最前线的好朋友们，我是主持人张宏林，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也记得打开小铃铛，掌握最新节目通知，让精彩评论不错过。更欢迎留言、转传影片，